好，我是铁一。我觉得珍妮的眼妆是肿眼泡的小猫眼，所以我会先把自己变成肿眼泡再画这个妆。先来说一下我们的不同。第一，珍妮是微吊眼，开眼角加肿眼泡，而我是下垂眼，蒙古褶加上有眼窝，前后眼裂都不开，看起来像对眼。第二，珍妮瞳距相对远一些，而我瞳距很近。第三，珍妮的面高短显得幼龄，而我是个长脸，面高过高。这是我俩眉毛、眼睛、鼻底、嘴唇的比例。还有，珍妮是小下巴加婴儿肥小脸，我是长下巴加脸颊肉少大脸。我基本上是照着她的反方向长了，最大限度的把自己的五官往珍妮那个方向扯的视频，现在开始从这样变成这样。究竟怎么才能把眼睛从这个结构画成这样呢？首先，肿眼泡的上眼皮是不会有眉弓骨的阴影的，那么上眼皮的眼影就是单纯的一个球体阴影，搬到自己的眼睛上，先做一个打底提亮，再加深晕染前后眼皮。叠加一个阴影面，拉平下垂的眼尾。在之前的眼影基础上进一步加深和晕染，眼皮中间提亮。脱离原本的下垂眼尾，画平开眼尾，填补眼头的空缺眼线。画完眼线和眼睑下至，提亮卧蚕，画出下眼皮也肿眼泡的感觉，再用珠光提亮上眼皮。修容的部分缩小鼻头，还有山根眉心三角区域，加深人中，修出小下巴，还有下垂嘴角。腮红的话要轻微向面中部过度晕染，缩短中庭。黑了的小黑钻357号微醺波尔多，超级显色，是冰激凌慕斯质地的，但是不哑光，特别好晕染，而且匀。这个就是可以涂得很匀，但不会觉得很干。它是有光泽感，但是不黏。我手里另外还有四个小黑钻的颜色，这个是246，这个是104，这个是296，这个是325，
我嘴上这个呢是357微醺波尔多，是这五个颜色里面最深的一个，比较像那种暗豆沙色。104无邪玫红，246火吻红，296玩味橙橘，325魅惑红。它们的颜色情况就是豆沙粉红里面稍微再偏粉一点点，296的这个是其中最橘的一个，饱和度也非常高，325是偏向于正红的一个。谢谢大家的收看，希望大家可以多多评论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更努力他们用上给扫码的麻油。